大家一定都有过这样的体验，早上醒来嘴里又渴又黏腻，嗓子里总感觉有异物，咳不出也咽不下。很多人把这种情况称为五痰。提到痰，大家都知道，但西医和中医所说的痰不完全一样。中医说的痰，不仅指口吐而出的粘稠物，还泛指一切非人体生理所需的代谢性分泌物。中医认为，凡气血不畅之处，即经凝生痰之所。明代医学家李中子在其所著的《医宗必读痰饮》中记载，痰有五，在脾经者，名曰湿痰；在肺经者，名曰燥痰；在肝经者，名曰风痰；在心经者，名曰热痰；在肾经者，名曰寒痰。具体表现为湿痰，咳痰量多，白滑而易咳出，若兼湿热，其色或黄，或可吐脓血臭痰。燥痰，痰少而黏，难于咳出。风痰有两方面含义，一是痰扰肝经的病症，二是素有痰疾，因受风邪或风热，心情忧郁而发的病症。热痰，痰黄粘稠，坚而成块；寒痰，痰白而清晰，或有灰黑点，或其色清白。除了中药和饮食调理，大家还可以尝试按摩穴位帮助祛痰。我们身上就自带祛痰穴天突穴，天突穴善于宣肺止咳，调理气机。中医认为，咳嗽是由于肺系宣发气机的功能失调，导致呼吸出入受阻而导致的。而天突穴刚好处于肺与气管交界，能够帮助肺气宣发，使得呼吸道的气机顺畅，从而减轻咳嗽症状。天突穴出自《素问》，人之胸腔欲天，腹腔欲地，本穴位于胸腔最上，其功用为通。本穴可导引滞涩之气上通，比喻痰郁气之在胸臆者，得以爽利涌出，故名天突。穴位名称天突穴。中医认为，胸腔呼吸自然清气，谓之天突，为燥突之意，即农村房子上的烟窗有直上直下穿通之意，就如气管中气体上下出入。该穴位于胸腔，处于气管之上，故命为天突。天突穴所属经络任脉，位置在颈部，当前正中线上，胸骨上窝中央。取穴方法：仰卧或仰靠座位，由喉结直下，可摸到腋窝及胸骨上窝，在此窝中央，按腰有酸胀感处，即为此穴。天突穴位的作用功效：主治病症咳嗽、哮喘、胸中气逆、割唾脓血、咽喉肿痛、舌下疾、暴音、引气、噎膈、梅核气。临床运用：现代常用于治疗支气管哮喘、支气管炎、咽喉炎、甲状腺肿大、食道炎、疫病等。配电喘、山中、丰隆主治哮喘。日常保健法：天突穴位于胸骨上窝正中，当咳喘发生时，气机从肺部上冲，经过天突穴，按揉天突穴可抑制咳嗽气喘的发生。该穴尤其善于治疗咳喘，并且对于肺系疾病所引起的其他症状，如胸痛、咽喉肿痛、声音嘶哑等都有特效。用指揉法：可以用食指或食、中二指并拢，点按天突穴，稍用力往后往下45度角按揉，以舒适为度，避免用力过度刺激喉部，引起恶心呕吐不适。若由于受寒引起夜间喉痒干咳，可把姜片约2厘米厚置于穴位上，然后用指揉法，加强宣肺止咳的效果。在按摩这个穴的时候，可以一边按摩一边做吞咽的动作，配合我们的呼吸，将唾液吞咽下来。中医说肾主唾，唾液下降的过程也相当于一种补肾的方法，能够补充人体的元气。这样一边吞咽一边按摩，在补肾的同时，还能减轻按摩天突所带来的不畅快的感觉。哮喘患者在感到喘不过气来的时候，一定要试一试按揉天突，预防咳嗽气喘。哮喘病的发生主要为痰浮于肺，每因外邪侵袭、饮食不当、情志刺激、
体虚劳倦等诱因引动而触发，以致痰壅气道、肺气宣降功能失常。操作方法：哮喘患者可以通过自行点按天突穴来快速缓解哮喘发作的不适。天突穴善治咳嗽、哮喘、胸闷、咽痛等病症。天突穴位于颈部，在前正中线上，当胸骨上窝中央，即两锁骨头中间的凹陷处。哮喘急性发作时，应以食指或中指指腹向胸骨方向点按天突穴。此影片仅限于居家养生参考，不能代替医生诊断及治疗。关注简单生活，把健康养生分享给您的家人和朋友。订阅本频道并打开小铃铛，以便及时收到最新的养生妙招。